啊，我也常常要鼓励学生啊，不要以为说我大学生我能做什么。我在高一那一年，我念成功高中，我白天是学生，晚上我是个进口批发贸易商啊。那时候因为遥控飞机很贵，什么都很贵，所以我就自己进口，然后用我爸爸的公司啦，好，然后就一个小小的方便进来，然后批发给很多模型店，好，那我在一退伍的那一年啊，那民国74年，我就开始做生产线啊，因为那时候我觉得光是进口批发还不够啊，我们国内这个产业太弱了啊。那因为我在进口的时候，我也这个有那个方便，就是说我进口批发遥控器的时候啊，那时候因为管制很多，所以我就干脆要售后维修的那个本来要寄到美国去的，我就通通自己修啊。自己就跟美国要了一些技术资料跟零件，所以我在那个学生时代我就开始在帮忙人家修东西了啊。我念。